网友家养了头牛，这只牛是网友从屠宰场救回来的。因为这件事情，牛跟网友的关系很好。这天突然下雨了，因为担心网友被淋到，所以牛就赶紧出来喊网友回家。但其实网友已经在家门口，并且在车里坐着。只见牛都给牛喊生气了，这时网友才把车窗摇下来。谁懂这个对视啊？第一次在牛的脸上看到无语。找到网友后，牛就催促网友回家。这时网友的叛逆心也起来了，走一步就不走了，于是就看到了牛顶他一下，他就走一步。看到这时候，我还心想，到底是为什么牛会冒雨出来找主人？直到我听到了主人的笑声。牛，你快回家呀，回家呀！博主，